行过好多的唱片，对。而且我觉得佑荣有一个这个非常与众不同、很温暖的这种嗓音哦。然后呢，而且让人家一听再听的哦。人家说，哎，唱歌不要油。我觉得佑荣真的就是像这样子很耐听的这种歌声。但是呢，他一直都在这个海外表演啊。对。我们的佑荣是这个金元宝唱片，而且是阿基拉的师妹，还有陈磊大哥，还有我们的半桌二人组。哇，非常棒，这个来历也非常棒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好声音应该要常常在国内为大家演出，或者是呢，在这个节目上面让大家可以常常听到你的歌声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因为如果大家对我比较熟悉，应该是我们的3立超级红人榜，就是他们如果有那个参赛者要过关的时候，我都会去当他们的固定魔王。哦，对，没错，在魔王关的部分呢，就是要通过你就对了。是。对，可见呢，这个我们节目单位多么的喜欢你，对不对？好，一定要你就是这个大家看到的这个标准，一定要通过你，但是不容易哦，对，非常的不容易。那呢，好像等一下也还有更多好听的歌曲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今天有带来好几首好听的歌曲，然后也有带来我个人专辑的海报要送给大家。哦，那等一下要好好的把握，一定要拿到签名海报哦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来欣赏。好，接下来这首《大尊你干》，谢谢。我的心在乖乖。
实也在这边要预祝我们的乡长，对不对？行啊行，给我屌，我们的黄丽花乡长，然后也预祝他能够高票当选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啊！哇，看到今天人山人海的。对，就好像在开演唱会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啊，然后呢，这个我们现场的好朋友们又非常的热情，是，对啊，因为刚刚我特别听到你讲说，哎，其实这个路是石子路，对，好像有点难走，很难走，对，没错，因为这个我们做艺人的，就是都要踩这个高跟鞋，要很细的高跟鞋，因为让大家拍起照来就很漂亮那种感，尤其是你又非常非常的有气质，对，所以呢，哎，但是大家又很热情哦，就马上把这个海报就都发一发了，对不对？大家都很喜欢了啊。那我想要知道说，哎，我们佑荣之后有什么样的这个跟大家报告一下，就是应该说让大家接下来的行程，没错，对。因为我现在有在筹备，算是新的专辑，对，然后可能是在明年份会发。哇，好期待哦，非常非常期待。已经2年没有发片了，非常非常期待，因为其实佑荣他的声音真的音质非常非常的好听，而且还有一种很独特的腔调，让大家一直就是会很喜欢的，会简直就是唱进心里面的那一种感觉了哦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来欣赏下一首歌曲啊。好，接下来这一首歌也是大家耳熟能详，相信大家已经都会唱，叫做《想厝的人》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